蓝星2035年，一束束诡异的能量袭击了星球。面对诡异能量，人类毫无还手之力。星球中的国家几乎遭受到不同程度的打击。欢迎准时收看啊！诡异能量袭击过的地方，都会凭空升起一座圆形广场，后称为诡异擂台。擂台规定，各国必须召唤诡异进行对决。胜者可夺取败者国运，若国运低于10%，诡异将降临国土，屠戮国民。无数小国因此灭亡，而拥有诡异传说的国家纷纷崛起。就在刚才，我穿越到了这个平行世界，成为大夏召唤作战队预备役的一员。同志们，前线战事吃紧，大夏国运已经到了临界线，如果再败，国土将彻底沦陷。今天召集大家举办觉醒仪式，只为尽可能召唤更多诡异，为大夏争取一线生机。都动用预备役了，看来作战队损失惨重。陈叔，你待会儿小心些，实在不认识的诡异可以放弃。这召唤要怎么个召唤法？差点忘了，你第一次参加觉醒仪式，那是黄泉之门。召唤者站在门前，黄泉之门感应到召唤者的念力，就会幻化出诡异雕像。召唤者只有正确辨识诡异的名讳，才能将他们唤醒。这么简单？那我们刷出5方诡异雕像进行召唤不就好了？就算他们有大天狗美杜莎，也能直接秒啊！陈叔，别乱说话。哼，陈叔，你不会是迟迟没有觉醒本命诡异，得了失心疯吧？大夏哪来的什么鬼帝？啊！怎么不见了？你真以为诡异是那么好召唤的？大夏又有什么鬼帝，就不会沦落到现在这个境地了？你就这么不见得大夏好？不会是汉奸吧？小伙子，我理解你救国心切，但召唤诡异必须要有切实的考证，凭空捏造的诡异是无法现身的。5方诡帝都不认识，那牛头马面黑白无常，你们总该知道吧？他似乎是第一次参加觉醒仪式，为什么会知道大夏最新的科考成果？陈叔，别胡闹了，现在是危急存亡之际，不可乱开玩笑。我没开玩笑，这不是大夏人的基本常识吗？不信你看。怎么什么都没有？你在说些什么呀？同志们，大夏的未来就靠你们了，谁愿意打头阵？哼，我先来。是预备役选拔测试第1名的高浩，他肯定能召唤出强力诡异。小子，看好了，召唤诡异凭的是实力。血河滔滔天邪笑，3头6臂斩鬼魂，晚辈高浩恭迎天邪大人。一个小鬼哪配得上3头6臂血河滔滔？而且这诡异好像不属于大夏吧？不愧是高少，出手便能召唤蓝色诡异。现在可以确定的是，这个世界的大夏经历了文化断档。下一位。这好像是金色级别的阎罗王，大夏有救了！生死搏掌30魂，鬼差阴兵遍九州，晚辈恭迎阎罗王。如果他喊错了，会怎么样？应该不会，他虽然没有高浩那么强，但在预备役里也是名列前茅。怎么回事？林老，
出现新的未知诡异，麻烦您尽可能搜集资料。不是阎罗王，莫非是黑无常？可这雕像与考究出来的黑无常又有些差别。形势紧急，只能赌一把了。可还有谁愿意一试？我愿意一试。还有我。不行，这不是黑无常，他们上去只会送死。陈叔，你在干什么？快回来！将军，让我来吧。你？我知道一些关于他的传闻。你不会想说这就是那什么鬼地吧？吹牛也要有个度，可别把自己小命搭进去了。将军，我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就当是我替二位探探路了。这……行，你试试吧。居然上赶着送死，愚蠢！幽冥主宰，丰都至尊，黄泉引路，魂魄定夺。不对，林老不是说那是黑无常吗？他说的丰都至尊是什么？还以为他是个勇士，原来是个要面子不要命的装货。同志，你现在下来还来得及。晚辈恭请冥界之王丰都大帝。冒犯诡异都引起天地异象了，等死吧！这个气息，难道说……豪人幻舞。李首长，只要你们臣服我大樱花，我将保证你们不会亡国灭种。哼！阿嘎，以你们现在的实力，我有权建议将你们剔除国家独立席位。阿嘎，大夏怎么会有红色诡异？啊，竟然是红色等级！国运之长了，天佑我大夏！陈叔，还好你没事，吓死我了！陈硕同志，这太不可思议了，可否向我们介绍一下这位诡异？我也是第一次见到大帝。想不到在这个时代还有人记得本王。后生，你很不错。大帝，异族诡异屡犯我大夏，奈何诸鬼不显，我等不孝，迟来恭迎。我等大夏子民不孝，迟来恭迎。恳请大帝扶危济困，赐我大夏后人铲除邪祟的力量。铲除异族邪祟，不妨从你身边开始，向我证明你的实力再说吧。大帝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难道说我们之中有奸细？我该叫你山下高浩，还是松本高浩？樱花宵小，龟缩在我大夏，意欲何为？什么？高浩是樱花国的人？啊？什么？你敢怀疑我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陈叔，你休要胡乱攀谣。虽然你召唤出了红色诡异，可高少对大夏的贡献远在你之上。没错，说高浩是奸细，也得拿出证据来吧。我早注意到你召唤的诡异有问题，你已经被大帝识破，还想嘴硬到什么时候？陈硕同志，现在不是内斗的时候，有什么误会，等仪式结束再做讨论也不迟。不必了，本来还担心没法除掉你们，既然红色诡异弃你们而去，我也不必再隐藏了。什么意思啊？高少，难道你真的？天神在上，赐我开启诡异擂台随机战。高浩，你做什么？
没想到我们仰仗的天才少年，竟然真是樱花国的内奸。樱花国对大夏国发起对决，请尽快选择召唤者迎战。樱花国这是想置我们于死地呀！将军，我愿意前往。还有我。将军，我们保证完成使命，守卫大夏。对战规则为5局3胜，双方召唤者需挑选一位随机诡异出战，而获胜者可按照胜利情况选择奖励。大夏已知的诡异少得可怜，我倒要看看你待会儿会死得有多惨。谁说大夏诡异少？把你们小樱花的鬼全报上来，都不够我们大夏地府做一顿晚饭。下面开始召唤诡异。哼，卑鄙小人，竟然在大夏召唤作战队安插内奸！像你们这种低等国家，早就应该灭亡了。我只不过是帮你们一把。你们看，高浩一郎的队友有3个金色等级召唤者，其中1个还是德川首领的亲儿子。传说他的本命诡异是酒吞童子，樱花国的底牌。这可是他第1次参加擂台战。竟然派出德川庆次参战，看来我们低估了樱花国的野心。糟了！因为国运劣势，我们抽到的都是完全没见过的诡异。提醒你们一下，契合度不足会被诡异反噬的哟。是般若，般若女可是我们樱花人都闻风丧胆的存在，你们还是乖乖等死吧。聚魂执照，这给的角色也太狠了点。对战区区蛇鬼，还是你先来吧。诸位，今天就让你们见识一下什么是中式恐怖。我选择画皮女。这女鬼还挺漂亮。小子，你是要把这个香艳的女鬼孝敬给我们天神陛下吗？直树，她看起来这么柔弱，真的能行吗？你们千万别被她的外表骗了，一会儿要是害怕，记得捂眼睛哦。主人，有何吩咐？把她给我灭了。对了，你收着点，不然过不了审。好强的怨念！大夏还有这种诡异吗？高浩一郎，不要辜负我们的期望。少主放心，对付这些臭鱼烂虾太简单了。般若上！还以为他们能过上2招呢。现在怎么办？画皮女完全被压制了呀！别担心，你再看看画皮女在做什么。就这点本事吗？怎么可能？还嘴硬，再尝尝这招。中了这一刀，我看他还怎么活。真让我失望，你们也就这点本事了。这不可能！无视物理伤害，
这真的是蓝色级别的诡异吗？陪你玩了这么久，你是不是也该送我点什么？你干什么？放开！这脸倒是不错，留一块给我做纪念吧。放手！我的头！你这个疯子！可恶，竟然敢羞辱我们！抱歉，这只是他的一点小癖好。高浩一郎，我们把金色品质的诡异交给你，不是让你来过家家的。般若，发动本相问答。规则类能力尽量能选出身为诡异的头目里吗？有意思。你们这种国运浅薄、文化粗鄙的东西，根本理解不了这种深奥的问题。看着我的眼睛，告诉我你的本相为何？如果答错了会怎么样？答错，当然是死路一条了。这个女鬼要被剁成肉酱了。答不出来，那就让我帮你挖出来看看。有趣的问题，本相为何？般若，你在干什么？快杀了他！我动不了了。你执着于追求本相，却没想过相究竟是什么。是你额上扭曲的鬼角，还是一层又一层的假面？你们耍赖，这是规则，你们必须回答。好啊，那你听听他的回答。我之本骨，既是千面，已是虚无。你呢？让我帮你剥下你这张脸皮，看看是否真有本相。不，我的诡异！八嘎！你操控规则的意念力，难道还比不过那群废物吗？我大樱花的颜面不容受损，般若，吃了它，你的实力会再长一层。少主不要，让我再试一次。裁判，这不合规则。召唤者献祭肉身，并不违反规则。顺便提醒一句，现在我们的召唤者与诡异一体，诡异可以直接攻击你们的召唤者。祝你们好运！这就是我们大樱花的奉献精神，用万劫亡魂喂养的般若，你们大夏人是永远不会懂的，当然你们也永远不会赢。如果可以攻击召唤者，那陈硕岂不是有危险？主人小心！画皮，你怎么样？我的伤口似乎不能愈合了。一个过时的垃圾诡异，竟敢质疑我的容貌！捏下去跟他陪葬吧！休想伤害主人！画皮，我们的诡异消失了，连诡异都没了，我看你们还怎么打？不对，以画皮你的实力，不可能轻易的被抓走。主人，你愿意相信我吗？果然如此，我相信你。来吧。这些不过是虚影，他生成的分身越多，我的怨念也会随之增长。我明白了，在此之前，我会尽力拖延时间。你的死期到了。这一口下去，这个大夏人的头就要成脑切片了，真是太令人兴奋了！吃住啊！愚蠢的大夏人，这就是和我们樱花国作对的下场。等等，那好像不是陈硕的血。般若释放的血雾，
怎么可能攻击他自己？没有东西可以在我的血雾活下来。雾里边的食物倒是勉强够我吃个7分饱。我很想知道你恐惧的时候，这张破嘴能张多大？波热，给我杀那个大虾人！放开我！你这个丑八怪！对，就是这个表情。这么强大的战斗力，真的只是蓝色等级的诡异吗？快给我吃人！废物，连蓝色诡异都打不过，你配不上大樱花的供奉。不，他们不懂珍惜你，但我会把你永远留在我身上。八嘎，这怎么可能？你以为凭一个内奸就可以覆灭大夏？大夏的勇士绝不会让你们的阴谋得逞。你别高兴得太早，这一局只是意外，我们还有金色诡异，一定会让大夏付出代价。主人，你的任务我完成了，多谢款待。啊，这反差也太大了。没想到你们首战就能召唤如此惊艳的诡异。我宣布，第1场大夏胜。陈硕，你的伤怎么样？我没事，胜利之后伤口有所恢复，只是有点累。陈硕，好样的！你召唤的画皮女把我们都唬住了，更别说那群小樱花了。混蛋！你的人连一个女鬼都打不过，你想当饲料吗？大人，他们只是侥幸，下一场我一定弄死他们。第2场对决开始，这一轮双方选手可以各提一个对战要求。蓝色等级的人面犬、花子，哦，还有金色等级。大虾人，想好怎么死了吗？哼，抽到个八尺鬼，真以为自己无敌了？八尺大人可是金色等级的诡异，实力强悍，你们大夏没有更强的了吧？我认识蓝色等级的纸人，让我上吧。只面对八尺鬼不占上风。让我想想。裁判，我要求选择城市场景对战。樱花国要求场景对战，大夏国的对战要求只能从其他角度提出。城市可是八尺大人的主场，你们怎么挣扎都没用的。裁判，按照规则，诡异进行越级对战，可以额外提要求，对吧？的确如此，但蓝色诡异战胜金色诡异的情况少之又少，你野心倒是不小。谁说我要选蓝色？我的选择是绿色等级的吊死鬼。我对付他。陈硕，我知道你是想出奇制胜，但他风险未免太大了吧？我想过他很小，确实没想到他这么小。还以为你有什么策略，结果就让这小鬼对战八尺大人。我看你真是疯了！八尺大人最喜欢的就是小男孩，一想到他会被吃干抹净，我还有点兴奋呢。你放心，等级并不是对战唯一的胜算，城市也不一定只是对他们有利。现在对战开始。陈叔，吊死鬼呢？体型差有点大，可能在盲区吧。小东西，快出来，让姐姐疼爱一下吧。老大，我接下来要做什么？别急，布置完后你就先躲着。小朋友，原来你躲在这儿。
小鬼，再让姐姐尝一口嘛！就是现在！吊死鬼，干得漂亮！原来绿色等级的诡异也有这么强的实力吗？小小年纪就喜欢玩这种游戏吗？那还是让姐姐来帮你吧。啊！咦，这种垃圾货色，还想和我的金色诡异比力气吗？小鬼，不是没有用的。吊死鬼，你看到那些电线了吗？我看到了，但旧的城市没有电，这些电线似乎没有作用。传说都市里被巴士鬼无端杀害的人最多，找找看，他们或许愿意帮你。巴士大人，又不是西方的吸血鬼，你把路照亮了，是要让你的诡异快点去送死吗？据我所知，只要避开巴士鬼的眼神，他就不会轻易察觉。原来如此，吊死鬼，你去激怒他。老大，你认真的吗？越级挑战可以直接提升你的等级，到时候你可以长得比他还高。真的？你可别坑我啊！喂，丑八怪，我在这儿呢，长那么高有什么用啊？慢吞吞的，眼睛还瞎，有本事来抓小爷啊！这么想被我抓住吗？还真是个不知死活的小鬼！很好，上钩了。给我滚开！小鬼，你是跑不过我的。他怎么上来了？那不是会把巴士引来？等我杀了他，再来好好享用你们。自寻死路，这下我看你怎么跑！靠你了，陈叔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摔成肉泥好啊，我吃着更方便了。不对，巴士大人，千万别跳！下雨了。故技重施，这种绳子的攻击对我是无效的。那现在呢？终究是个肉身诡异，250副面前可是人鬼平等的。可恶！我的金色诡异！你们这些阴邪的大夏畜生！老大，你真神了！我竟然做到了，我打倒了金色诡异啊！你做得很好。我宣布第2场大夏胜。我可以提2个要求吧？没错，你想要什么？第一，我要求升级吊死鬼。这个没问题。第二，把他丢下去，陪他的巴士鬼。你要干什么？你不要过来呀！八个！你们大夏只会用这种卑劣的手段！大夏国约2级对战，生死擂台各凭本事。所谓的大樱花不会输不起吧？你们等着，下一场我们绝对不会输！老大，
祝你们五运昌隆，有缘再会。现在我宣布，第3场对战开始。本轮诡异选项，从各自成员的本命诡异中抽取。陈叔，你连红色诡异的名讳都能辨认，却没有本命诡异。连本命诡异都没有，哼哼，看来你前2场只是运气好，哼哼，第3场可要拼实力，你们死定了！呵呵呵。金色本命诡异的战力几乎等同于红色等级，这一场会很难打。别担心，让我看看你们的本命诡异是什么。我的本命诡异是绿色等级，我也是绿色，只有雨柔。本命诡异是蓝色等级的白女。本命诡异越级对战，确实有难度。这莫非是？我的本命诡异是个普通的少女，而且我和她的契合度并不高。不，你的本命诡异一点都不普通。啊！各位，相信我，这是本次擂台上最强的诡异。什么？她比画皮女还要强吗？没错，不过不是她，是他们。而且以他们的实力，可不止蓝色等级，至少也是金色等级。可是传说中酒吞童子最喜折磨少女，女鬼对上他，凶多吉少啊！你们可知道本命诡异在对战中死亡的后果？我会沦为异化国的奴仆，对吗？但我相信陈硕的判断。陈硕，苏雨柔为你赌上了性命，希望你不要辜负她。将军放心，我定保她无恙。雨柔，我来助你一臂之力。很好，正如我所料。这位小姐，能否有幸邀请你一同赏花呢？本次对战，依照双方诡异能力生成对战场景，分别为城镇和竹林。美丽的小姐，来喝一杯吧。来陪我喝酒嘛，让我欣赏一下你的美貌和身体。我的酒，我的酒！雨柔，你没事吧？我的身体好痛。本命诡异与召唤者是有感应的，那诡异被杀的话，雨柔岂不是也会死？现在之日，跳起来的诡异就是现代。别跑了，人家！哎，就不会常常
都是装模作样的花招，你们大夏人就只会故弄玄虚吗？花轿，看来你们的女鬼是准备投降，乖乖给酒吞童子当新娘了。连红白撞煞都没听说过，我怕你的小童子还没开打就要被吓死。这是什么？好恶心！红煞，出来吧。第二只诡异，裁判，他们作弊！见识浅就少嚷嚷，这本来就是一对。裁判，你不会不知道吧？半生诡异，数十上见，真是一出好戏啊！巴克南，区区蓝色诡异，怎么可能打败酒吞童子大人？我总觉得你们对大夏的诡异等级划分，好像有点误解。小子，你高兴得太早了。别急什么？现在你们彻底进入本大业了，为鬼夜行，速我血肉。竟敢伤我，都来给我当下酒菜吧！我可是灵界的鬼王。雨柔，你还能撑住吗？小子，你在质疑我吗？陈叔，他怎么了？他应该是和红白双煞的灵魂融为一体了。简单来说，就是鬼上身了。啊！这才是我们大樱花诡异的全部实力。既然胜负已定，就快点宣布结果吧。的确，这一拳的力量已经超越金色等级，此地不可能有活路了。啊！信号怎么断了？这种情况应该是本命诡异死亡引发异常的能量波动导致的。看来这局胜负已定，我猜你的手下死相一定很难看吧？别着急啊，我们的召唤者可还没有倒下，还是让你们见识真正的中式恐怖吧。区区百鬼夜行，也敢自称鬼王，不过是一个山野精怪吧？不可能，一定是你们作弊！他为什么还没有死？此乃涅槃重生，哼，无知。我倒要看看你还有什么本事！小鬼们，给我上！他们的力量可不属于你。
你错了，在绝对的怨念面前，一切诡异都只能臣服。死到临头还不自知，你的惨叫将会响彻黄泉，万魂送葬。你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为何这么强？我的骄傲，我的女人。哼，你指望那群小鬼能救国？我劝你尽早投降，成为我大樱花的附属国。德川大人，青瓷皇子他输了。德川，几千年过去了，怎么还是老子打儿子这出戏码？那可是青瓷的本命诡异，怎么可能会输？你们让青瓷现在就滚回来见我！皇子在对战时使用了鲜血献祭，所以他回不来了。不可能，我的儿子，这不可能！大夏觉醒的红色诡异不是消失了吗？他们没有金色诡异，怎么可能打败酒吞童子大人？击败皇子他们的是一只蓝色等级的诡异。我们输了。不，我没有输，我怎么可能输给大夏人？不！刑事様，刑事様！你没事吧？雨柔，你醒醒！我已经尽力了。陈硕，我们赢了吗？雨柔，你不记得了吗？你刚才被诡异附身，朝着小樱花发威的样子可帅了。雨柔，辛苦了，多亏了你的本命诡异，让我们赢下了第3场，不仅守卫了大夏，还可以夺回国运。裁判，该宣布我们的胜利了吧？抱歉，还在回味刚才的战斗。我宣布，本次诡异擂台对决，大夏完胜。Yes。根据奖励规则，大夏可以掠夺樱花国30%的国运。另外，请选择一项奖励。陈硕，你觉得选什么比较好？对于我来说，为大夏解锁新的雕像并不困难，而升级登场诡异，对于国战也收效甚微。我选择放弃奖励。陈硕，为什么？陈硕，你一直在看奖励表，是不是发现了什么？裁判，我记得奖励表上应该还有第3个奖励吧？大夏的国运超过了50%。该死！我们占领的土地都会无条件归还大夏。既然如此，这个会议也没有继续的必要了。大夏的英雄们，还等着我去迎接。诸位可知，大夏国运超过50%，还意味着什么？我们现在虽然无法挑战大夏，但他必须无条件接受其他第一二梯队国家的挑战。可是老英国、凯旋国他们斗得不可开交，目前不会对大夏动手。我们天竺国拥有红色镇国诡异，但又缺少一些国运，不知各位有没有兴趣投资我？黄泉之门的灵力涌动了，他们回来了。列队，欢迎大夏英雄归来！孙将军，幸不辱命。好啊！你们这一仗守卫大夏，扬我国威，赢得漂亮。多亏陈硕冷静应对，
我们才能绝处逢生。孙将军，请您务必调动大夏所有的皇权之门，尽快按照我写的口令召唤诡异。这，孙将军，如果您不相信陈硕所写的信息，我们可以打头阵。孙将军，如果您不相信陈硕所写的信息，我们可以打头阵。我不是不相信，而是震撼于他的远见。如今大夏旗开得胜，未来必将遭遇更多挑战。对了，陈硕，你选了什么奖励？这是诡异擂台主动对战资格。没错，而且这是自由召唤战的资格。有了它，我们面对外敌入侵时，便不会再陷入被动。报告孙将军，都市外围防线遭遇众多诡异袭击，他们正在包围这里。什么？是哪国的诡异？喂，你怎么样了？没想到你们竟然能打败樱花国，大夏，我真是小看你们了。不过，你们只能到此为止了。天竺国将军拉赫基，天竺国肯定是盯着我们打完恶仗，想要趁虚而入。以他们目前的国运，应该无法挑战大夏才对。想必那些嫉妒大夏的国家，为天竺国的行动献祭了国运，他们才敢大肆进犯大夏。疏散本市民众，最快也要1个小时。将军，让我去吧。陈硕同志，你是大夏未来的希望，请你务必安全撤离。不，天竺国的诡异数量众多，即便是争取1个小时也不够。陈硕，难道你想？没错，如果开启对战擂台，时间就足够了。不行，凭我们目前拥有的诡异，根本赢不了天竺国。我不能让你去送死。没有时间了，李首长。虽然我们是初次见面，但请你务必相信我。老孙，我相信你的判断。传令下去，马上按照陈硕所写的口令召唤诡异雕像。陈硕，小心！击败樱花国的，就是你们这几个毛头小子。大夏既然把你们交出来了，想必也是做好了投诚的打算，速速让你们的人跪迎我等入城。谁给你的自信？我们是来送你们下地狱的！狂妄无知！我天竺国有700多号诡异，以你们现在的实力，只会成为我们的盘中餐。哼，你们对大夏诡异的力量一无所知。皇天厚土，赐我开启诡异擂台。什么？你们怎么会有对战资格？没想到这么快就再一次见面了。大人，大夏人如果选择随机战，即便我们能够完胜，他们的人也已经全部撤走了。该死！那我们还抢什么？你们要选择什么对阵形式？陈硕，孙将军说，我们已经请出一座金色雕像。很好，那我的选择是召唤战。我正担心浪费时间呢，没想到你们赶着送死。很快你就会意识到，今天到底是谁的忌日。血月照狮驼，恶鬼出奈落，出来吧，毕舍遮。小子，吹牛谁都会，大夏诡异就那么几个残兵败将，我看你拿什么跟我打？
随便选个替死鬼吧，反正下场都一样。陈硕，让我上吧，我的红白双煞会给大家争取到时间的。还是我来吧，我认识的这位老道长，说不定能够治一治这个伪佛。三毛真君借法来，铜皮铁骨镇虚山，晚辈有请，天师变将。这是就这一副棺材，装不下你们这么多人吧？邪祟锦珠。会动的尸体，必舍者去会会他。是。前辈，我帮您。都是金棺材的老骨头，还敢抵御我的攻击？贫道虽然年事已高，但还不至于被你这区区邪佛难倒。前辈，我们需要给百姓撤离，争取1个时辰。1个时辰，解决他用不着那么久。狂妄！必舍者速战速决。这座城市还有好几万道活祭品等着你呢。新鲜血肉的味道，好久没吃到了，我很期待。是温煞，小心！雕虫小技，小小邪祟也敢染指我大夏地界？这道长确实有点猛啊！道士竟敢上本座，连我3剑都挡不住，也成镇国诡异。他死了吗？你们太小瞧必舍者了，这具尸体所谓的道行还不够必舍者塞牙缝的。这是金刚不死之身，看起来好像很值钱啊。不过是金玉其外罢了，那身皮底下恐怕还是一具邪胎。周道士，你倒还有点本事。刚好，拿它试试你新练的咒术。这是以魂为基，下三滥的招数。无尽咒。不好！前辈，往后退！感受到了吗？你身体里的血气正在转化为毒素，用不了多久，你就会变成一滩烂肉了。你笑什么？是放弃抵抗了吗？血迹破风，我怎么没想到呢？不可能，你没有肉身支持，何来法力？生前死后，我一直无法突破不化骨境。原来仅存的血气才是我的禁锢。这个道士到底是什么来头？连无尽咒都能接下。可笑！这种不入流的术法，也敢在百江之首跟前卖弄？百江之首，
这位道友，在分高下之前，可切莫妄下定论呐。肉肚邪祟也配金身装果？很可惜，你慢了一步。9天雷咒。这也太强了，竟然能把碧血遮压着打。虚形为相，终究是要原形毕露。速速引颈救路吧！无疑，你给本座挠痒的力度倒是刚刚好。他不是受伤了吗？为什么实力没有半分受损？碧血遮并不以高爆发的战斗力著称，而是凭吸食民众精神，才跻身镇国诡异之列。小鬼，好好看，什么才是真正的鬼神？快看，是碧血遮大人显灵了！看来大夏已经离死不远了。我等愿为大人奉献所有，我等愿为大人奉献所有。他竟然升级了，变成了红色等级诡异。我们可不是樱花国的废物，金色对红色是不可能有胜算的。红色等级的力量是你们这种毫无信仰的国家无法想象的。什么金色、红色？贫道只知道，玉民美中的信仰不过是一具空壳罢了。等我把你的骨头一个个掰断，你就知道这是什么。这就这么做了吧？别管他，就像我这场非死即残。如果认输，我可以考虑留体面。痴心妄想！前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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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样？前辈，你怎么样？不出1刻钟，你的诡异就要被活生生撕碎了，而你们也要葬送此地。用不着你在这儿说风凉话。国运及信仰，你们大可仿照天竺国，只需牺牲一些无关紧要的人，便可扭转局势。可笑！贫道就算拼尽性命，也绝不会做此等伤天害理之事。后生，你们还需要多少时间？还需要2个钟。若是从前，对付一只邪佛倒也不在话下。可如今信仰之力薄弱，贫道早已力不从心。若要度过此劫，只能使用那招了。前辈，难道你是想仙魔同归？真是个疯子，宁可自损修为，
也要把委屈蝼蚁逃命吗？像你们这种邪祟，当然不会理解何为道统，何为本心。后生今天初次相见，但你的气魄总让我想起一位老友。你们的存在实属大夏之幸啊！前辈，大夏同样以您为傲。以我道骨，驱尽魑魅。果不其然，你这身烂肉比我这个死尸还要恶心。把那些祭品全都给我！裁判，我要求献祭半数国运，强化必舍折。成交。现在就去给你们的仁义道德陪葬吧！这是怎么回事？难道我们供奉的是邪佛？我的信徒们，因我心中竟然显示了圣道。不想死，不想死！所有人都应该臣服于我。终于露出邪佛的本貌了吗？只有败者才是邪。品尝被生吞活剥的恐惧吧！这还是输了吗？不过，都市的百姓已经全部撤离完毕。这样一来，我们也算没有辜负使命，那便由我们守卫天师最后的尊严吧。裁判，快点宣布胜利吧，然后把他们的皮一层一层给我扒下来。孽畜，你以为仅凭一具邪魂烂肉便可折我大夏气运吗？你浑身已无肉身，怎么可能还活着？只要能杀你，牺牲区区肉身又如何？疯了，真是疯了！你开始自毁道骨，便再也不入六道轮回，永远没人遗忘。只有你这种伪佛才会在乎这些，以身正道，方能显我圣尊本色。垂死挣扎吧，我倒要看看你还能折腾多久。来年祭我，可别忘了带上一壶好酒。天师，您所付出的一切，大夏人会永远铭记于心。不以江海，正胜不懈。不，这可是我天竺最强的诡异，我不可能输。视民众生命为草芥，你们不配赢。看来大夏以弱胜强的奇迹并不是偶然，我还真是小瞧了你们。我宣布，本场擂台，大夏胜。根据奖励规则，大夏可以掠夺天竺国全部财产以及所有国人质。阿合基，记得把召唤者全部杀光，再把那些贱民拿去喂给诡异。大哥，你还是好好看一眼你的王宫吧，毕竟一会儿他就要跟你一块儿毁灭了。哼，小子，死到临头还敢放狠话！阿合基，杀了他！大哥，快逃啊！什么意思啊？喂！这怎么可能？我的天竺国！枉我大夏从前牺牲无数先辈，从外域手中护下天竺国土，如今却养出了一条的白眼狼。那又如何？如今强盛的正是老鹰国、太阳国，你们大夏没有用了，就该毁灭。冥顽不化！不，你不能杀我！我是天竺国大将军。还在做梦呢？现在整个天竺国都是我大夏的地盘了，而你只会和你的诡异一个下场。陈叔，经此一役，大夏的国运又提升了不少，你也该好好休息一阵了。将军，李首长现在何处？实不相瞒，
红色诡异的召唤仍有阻碍，首长已经先行一步，正在赶回首都。现在我多出一分力，大夏便少一分危险。事不宜迟，我请求马上回首都参与研究。老孙，还有大夏战士们，欢迎回家。陈硕同志，在你的指导下，全国召唤者夜以继日地进行召唤工作，大夏诡异以及强力召唤者的数量得到成倍增长。如今大夏国运跻身国际第1梯队，而且是全中州最强大的国家，你们的付出必定会载入大夏史册，振兴华夏荣光，我辈义不容辞。但遗憾的是，红色诡异的召唤进展缓慢。因为那些雕像都被恶意损毁了，所幸我们从天竺国收回了一尊雕像。经过确认，他是一名名为赵公明的红色诡异。骑虎寻三界，持鞭佑众生，这的确是赵公明。为何这次唤醒红色诡异时，我们增加的国运值如此稀少？以大夏现在的召唤力，应该足以和诡异直接沟通。不妨让我向大帝请示一番。晚辈陈硕叩见丰都大帝，请大帝为我等指点迷津。请大帝为我等指点迷津。请大帝为我等指点迷津。这是冥界。后生，你的表现很不错，大夏后继有人，本帝着实欣慰。参见大帝。免礼。有什么想问的，尽管说吧。大帝，填补大夏国运的关键到底是什么？又如何才能让您重现实界？我问你，赵公明的神像从何而来？是从天竺国寻回。也就是说，让大夏国运恢复全盛的关键，就在于寻回失落的神像。不错，悟性尚可。待你寻回我的左腹右臂，我的本相自会显现。真是少见，避战多年的太阳国竟然会主动参会。难不成是要和我联手对抗老鹰国吗？恰恰相反，我是来劝你和老鹰国停战的，因为我们有了一个更棘手的敌人。哈哈哈哈哈！我看你是躲怕了吧？天竺和樱花那两个小国家也配称为敌人？不，是你我都没有料到的国家。什么？大夏国运什么时候恢复了？沙漠国和大夏国向来没有争端，你猜他的下一个敌人会是谁？你想怎么做？不必惊慌。如果我们联手吞并沙漠国运，大夏甚至老鹰国也不再是难题。说得好听，这种规模的对战肯定是两败俱伤。你既然这么有主意，不如你打头阵。我们为什么不一起上呢？正好试试我的新武器。陈硕，下一步我们该怎么做？大帝的意思是，只要我们能找回并且唤醒其他遗落的雕像，就能让它显现真身。可是打败天竺国，
寻回一尊雕像已经是困难重重，其他雕像我们从何寻起？报告，大夏边境闯入一名沙漠国金色等级召唤者。我们与沙漠国素无瓜葛，难不成他们也想效仿樱花和天竺袭击大夏？不，将军，那名召唤者入境时奄奄一息，留下一颗传讯器便断气了。沙漠国遭遇西周2国诡异袭击，他们开启的幻境擂台覆盖了整个沙漠国，成群的诡异大肆入侵。看来西周同样野心勃勃，如果沙漠国被吞并，大夏的处境就危险了。可是他们提到的擂台十分危险，我们贸然支援，恐怕凶多吉少。将军，传讯器似乎还有声音，请大夏务必支援。地下王宫存有上古通商时期的大夏雕像。看来我们不得不去了。但是同时面对2个第一梯队大国，恐怕又是一场死斗啊！他们既然封存着上古时期的雕像，想必其他国家也会参与支援。更何况，陈硕还有我们3个好战友呢。让孙将军送你们一程吧，勇士们，期待你们胜利归来。想我国位，不辱使命。还有50公里，就到沙漠国首都了。好像景色没什么变化，也没有那个召唤者说的什么幻境擂台。没有才好。我们现在可是在飞机上，要是有什么突然袭击，岂不是一锅端了？报告，我们被不明迷雾包围，仪器全部失灵了。这。又见面了，我的老朋友。这里明明没有擂台，你为什么会出现？难道说……似乎你们人类已经掌握了新的擂台开启方式，我姑且称之为厮杀战。简单来说，这种战斗没有诡异限制，场景自由发挥。你的奖品就是活着走出去。陈叔，你终于醒了。吓死我了！我们这是坠机了。是的，但因为有召唤力的保护，我们没有受重伤。但飞行员就……你们国家的召唤者醒了吗？你是？我是森林国的志愿者康纳，那是雪国的艾德利安，他们也受到了攻击。经过我们刚才的判断，现在这里是一个类似擂台的诡异空间，所以要做好战斗的准备。我们随时可能遇到敌人。但反过来想，这里的所有召唤者都可以召唤诡异御敌，对吧？话虽如此，但现在且不说找到沙漠国人所在的战场，光是找到路就已经很困难了。那就先从找到其他召唤者开始吧。有人吗？救救我们！声音就是从这里传出来的。这里看着还挺和谐的，真的有诡异吗？大家保持警惕，这里可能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简单。陈叔，他动了。雨柔，你可能是太紧张了，一个塑料模型怎么可能会动？我靠，真的动了，是诡异！
如果这里是诡异空间，那我们应该可以直接召唤诡异的吧 Let me try. Act now and die. Come on, you be ready. 大家一起召唤，我们直接杀出去。糟了，他们会变异复原，或许往后跑，我们还可以躲过去。没用的，我试过了，后面的巷子是循环空间。你那边什么情况？怎么那么吵？来支援的召唤者越来越多了，尽快找到那个沙漠国将领，他身上好像有什么值钱的东西。既然如此，我们只能正面突破了。幸好，出发之前大帝借了一点人手给我。红羽伤者，你们把召唤力汇聚到我身上。好。兵随印转，将逐令行。阴兵听我差遣。你召唤的诡异根本挡不住他们的攻势啊！只有一只吗？还不跟我分药方呢？谁说只有一只？阴兵借道，听说过吗？我们快走！看吧，这些小鬼没那么容易死。看来是我小瞧他们了。不过第二关，他们就不会那么好运了。终于逃出这个该死的幻境了。只要开启地下王宫，让志愿者唤醒雕像，一切都还要挽回绿一地。为什么找不到按钮？难道说我们还在擂台幻境里？原来如此，这就是沙漠国的底牌吗？别过来！这里是陷阱。哦，诸位是来参加异教徒审判的吗？啊，不好，得快点救他！让我来。契约之杖，出来吧，无头骑士！你们敢破坏我的庆典？行刑者，给我上！陈硕，现在怎么办？我们的召唤力不够了。而且那种称为行刑者的金色诡异，好像不止一只。那就让鬼帅出来透透气吧。身边铁冠映寒光，黑虎浓须踏八方。玄坛鬼帅，赵公明是也。鬼帅，我们不确定还有多少只诡异，您多加小心。区区小鬼，我徒手便可复之。呀！
这里是幻境，全国教堂就是出口。走。你们先走，这里我来断后。德古拉，你又输了。一个小鬼竟然拥有召唤红色鬼异的力量，我已经迫不及待要尝一尝他的血肉了。沙漠，我们从幻境里出来了。他就是沙漠国的将领法蒂玛，但他好像受了重伤。召唤力完全受损，连气息也很弱。难道说这里还有敌人？今天真是幸运，本来只想灭了沙漠国，没想到大夏召唤者也送上门来了。那是太阳国的皇女 Mary。终于见面了，我的猎物们。还有凯旋国统帅沃尔夫冈。原来是你们两个一起设下的局。为了几尊破雕像就敢闯进来，还真没把我们放在眼里。糟了，我们要面对的是镇国级诡异，而且还是2只。等等，如果他们可以召唤诡异，那就说明这里仍是擂台幻境，只不过是复刻现实罢了。陈硕是吗？既然你这么喜欢逞英雄，那我就先成全你。这怎么可能？这里可是沙漠。鬼帅，没想到你这么快就来了。一群小小之辈也配做我的对手？哦，看来你的红色诡异有点实力，不过又如何呢？以1敌2，不过是送死罢了。谁说我只有一个人？只要是对决，就不可能没有规则。骷髅死神何在？我要使用条件交换。没想到这都骗不了你。怎么可能？明明约翰说启动时已经去除了所有规则元素。说吧，你想交换什么？对战天竺国的时候，拉赫基可以用国运换取诡异力量，那么现在就用我的寿命恢复他的召唤力。该死，你为什么不把那个女人直接杀掉？现在我们又多了一个红色等级的对手。当然可以，似乎你的朋友比你更加年轻。雨柔，陈硕，剩下的就交给你了。别担心，他现在还不会死。真想把你一块杀了。好啊，等你杀了那2个家伙，再来挑战我吧。我竟然还没死，是他救了我。喂，你要是还能帮得上忙，就给我好好打。这里可是我的主场，既然你们来了，就别想逃出去。我还以为是什么厉害的家伙，先是来了一个木偶，现在又来个泥塑。黄风无知，确实像2只见不得光的孤魂野鬼。废话少说，出强出弱，打一下就知道了。听说你们大夏用同归于尽的战术打败了毕设遮，我们可不会给你这个机会。哼。你们几个用召唤力凝聚护盾，保护好雨柔。不用操心别人了，因为你们都会一块死在这儿。凭你也
想挡住我的血魔杀阵，真是可笑。定海神珠阵！才一招就倒下了吗？我还没玩尽兴。你的诡异是从沙漠里能见到的那种雕像召唤出来的吗？没错。你问这个做什么？骷髅死神说过，场景是虚构的。既然他们可以设想一个不存在于沙漠的西周教堂和小镇，我认为你也可以设想这里有100个狮身人面像。这真的有用吗？既然折腾不动了，就乖乖受死吧。那些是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这是我开启的擂台，只有我能控制这里。哼，沙漠是人家的地盘，你的控制幻境的意念再强大，也比不过沙漠国人本身。怎么？现在还想继续打下去吗？你还在等什么？等死吗？赶紧撤销擂台幻境啊！你们对诡异之力本身的试探，只会毁灭你们自己。这次对战，你们沙漠国已经损失了大部分召唤者，下一次你们只会死得更惨。宗师，沙漠国幻境擂台的情况，我们已经确认清楚，召唤力的确可以直接影响对战。很好，比起用诡异擂台吞并一个国家，倒不如让人类直接进入诡异世界。终于结束了吗？不，我总感觉这一切过于异常。幻境擂台，还有玛丽手里的装置，这一切好像是对诡异之力的试验一样。陈硕，你快看新闻，大夏边境的无法地带凭空出现幻境，产生的诡异和小镇一模一样。难道这些异象也是西周的手笔？各位勇士，感谢你们为大夏做出的贡献。但是，孙将军，是不是有新任务？是的，在此期间，我们重新搭建了一个预备役团队。明白。为了应对西周的阴谋，我们将竭尽所能对其展开联合特训。将军，赵总督来电，边境海州可能出现分裂势力。海州一处宗祠内发现不明雕像，请首都增援判断。海州身为大夏要塞，不容有失。可眼下，将军，可以让雨柔他们先把雕像带回首都。海州的事，我去处理。陈硕，你一个人没问题吗？放心吧。好，那你务必小心。分裂势力最擅长的就是伪装。收到。那也请将军暂且隐藏我的真实身份。哎，陈硕，我们等你回来。这是我们世代供奉的鬼神，你们凭什么销毁？不能销毁，坚决不能销毁！这诡异姓甚名谁？又有何来历？我看你们供的就是外族邪祟。赵总督来了。赵总督，这群人供奉邪恶一族，我建议将他们就地正法。我等族人世代生于斯，长于斯，从未向外敌俯首，请总督明鉴。还敢嘴硬！来人！等等，关于遍查诡异一事，我已请示首都，李署长派来的人会给出答案。该死，首都的人牵扯进来就麻烦了。我等听从总督调领，只是首都的人为何迟迟未到？他什么时候会到？这么着急下定论，吴副官还真是心系百姓啊！你是哪来的小鬼，还敢踏入邪祟殿内？他是首都派来的小将。他
总督，首都只派了一个年轻人过来。你就是李首长麾下的作战队员吧？这件事你怎么看？殿中雕像应该多是文化融合的产物，虽有西周色彩，但原型根骨乃大夏诡异，只需以念力稍加验证，即可分辨清楚。简直是浪费时间！你自己都说了，他们有西周色彩，况且国难当前，我们难道要劳心费神一个个验证吗？那按照你的意思，这些百姓都该一棒子打成分裂势力吗？你，赵总督，民众的兴致暂且不论，但既然此处念力充沛，不如改封我们新发现的强劲诡异如何？你说什么？若你们能将念力用在正道上，而不是崇拜这些野鬼，也算是为国效力了。抗议！不行！不行！坚决抗议！你是说，你们发掘了新的雕像？是的，总督。我和海州士兵向来脚踏实地，来，把雕像亮出来。樱花国不是几乎灭亡了吗？为何还有雕像存在？这尊雕像面如梨而长鬓，经过海州官方考证，与首都所存《山海经》几乎一致。似乎的确如此，而且他的实力目测至少是金色等级。难道说他才是传说中的大夏战神？这说明什么？说明这些蠢货一直在供奉假的鬼神。冤枉啊，总督！大夏或许不只有一个战神呢。还敢狡辩，罪加一等！来人啊！吴统领，戏演够了吗？放肆！难不成你想替这些分裂势力说话？对着一尊樱花邪祟指鹿为马，你还真是会贼喊捉贼啊！年轻人，你是说这雕像有问题？口出狂言！你难道想说，是赵总督看走眼，甚至叛国了吗？少给我扣帽子！我刚才已经考察过战神祠的历史，现在就让大家看看，谁才是真正的战神。哈哈哈哈！就这一个连头都没有的家伙，也配称为战神？总督大人，这下您明白了吧？他根本就不是什么首都作战人员，就是这些渔民请来的戏子。年轻人，如果你们端正态度，这件事还有回旋的余地。辱木岂可笑！此乃真正的战神刑天。好，年轻人，你说的是真的，我们信奉的是纯正的大夏血脉。没错，他可不是孤魂野鬼，相反，妄图以樱花诡异篡改大夏文化认知，谁是分裂势力，一目了然。反了，真是反了！我再给你们最后一次机会，如果你们不能当场证明这尊雕像的价值，后果自负。好，既然你们想看，我现在就召唤给你们看。捉鹿血未干，吾手一横天，请刑天大人破狱归来。哼，我倒要看看怎么个无手横天！火灭长臂的小丑，也敢在我面前进行口分？这是天狗！没错，是天狗。先祖留下的民歌里，入侵的倭将祭祀都是这个打扮。胡统领，真正叛国的人原来是你，赵总督。你以为你逃得了干系吗？你什么意思？认证这尊雕像时，盖的可是你给我的总督府印章。你想做什么？我们有强悍的诡异和士兵，而他们只有一群老弱病残，还有一个发光的破雕像。总督，评判领功的陈文已经拟好，演都不演了是吧？这么说，你是打算和民众为敌？你们本来就是叛国的罪人，这是最后的命令，让出战神祠，我可以饶你们一命。没想到我们敬爱的总督竟然和罪人沆瀣一气。刑天是我们的根，谁也不能动。就凭2句口令发点光，就想跟我作对？凭这个小鬼的阅历，就算这雕像是什么战神，他也驱遣不了。这么说，你很懂樱花天狗啊？哼，吴大人和我们
无不是德川府下学院的精英。你们是有多闭塞，连德川一家的死讯都没听说？少放屁！不想成为天狗大人的活祭品，就乖乖束手就擒。混账！我们就算是一把火烧了战神祠，也不会想倭寇成臣。找死！你觉得你的天狗配得上战神祠的供奉？废话，宗祠圣地，岂轮得到这个丑东西作怪？好，我们来打个赌，如何？赌什么？你身为海州总督，手里应该有一块诡异擂台召唤石吧？你们可知道，内部对战不仅要赌上双方全部人的性命，而且败者将永世不得翻身。纵使万劫不复，我也誓出家贼。诸位可愿意相信我？年轻人，你有血性，老夫这条命陪你赌。我们不怕死，绝不能向倭寇低头。小鬼，我劝你想清楚，一旦开启擂台，这事儿就没有商量的余地了。怎么，你不敢赌吗？那就等着李首长亲自跟你谈吧。作战队徽昭，他真的是首都派来的人。姓赵的，你还等什么？现在不杀了他，等事情败露，我们都得完蛋。好，我跟你赌，天神在上，赐我开启诡异擂台。大夏不是最为团结的国家吗？怎么也开始内斗了？你错了，这里没有内斗，只有奸敌。哼，今天过后，你才是大夏的敌人。那就开始吧。八荒巨扇，红面吞天，请天狗大人降临。这真的是战神？切，不就是虫子脱壳吗？睁大眼睛看清楚，什么才是真正的战神？我的不惧，召唤暴烈，我在上古战之情节，尔等小小报上名来。如果是被斩首的败将，也配称神？凡人贵妇于我的神光之下，一句妖言，也同你的形貌都不过是从我大夏界那个蒙子对道。不愧是齐天神！天狗，速战速决！条虫小姐，放弃抵抗了，那我就成全你。可悲的飞虫，生野水泽，要在这天高地高。怎么回事？我家皇帝时，儿祖上门寿，如今刚学了点皮毛，就想朝着你老子该死！像你这种上国朽物，就别烂在棺材里。刑天，当心后背！刑天战神！刑天战神！刑天战神！一群冥顽不灵的家伙，看清什么才是真正的实力了吧？实力？一株无根之树，只会实行歪门邪道。要他这种守旧的朽木有什么用？我为的是更强的大夏。赵总督，您看到了吧？没错，无意的战略很有远见，谁赢谁就是我们的根。无药可救，那就为你们的言行付出代价。就这点伎俩，也配觊觎人类的高峰？有眼无珠，有心无魄，业务的毛都摸不到，终于就是困于地狱的陋习。你只不过是不敢承受不大你的重量。好险！如果今天我会好好教你，赶紧这山海烈。好强大的威压！这又是什么大夏邪术？就这样而已吧，我看也不如。装腔作势，你即使有点实力，但你这种蛮夷，永远领会不了深刻的战役，更别说得到崇拜和供奉。无知战役，那是永不言败的信念，而非你所指的奇迹赢家。凡是高主拥有俯瞰众生的天力，时时有这种残酷的做遇见。招式笨拙，盲人招架，这就是下等民众枯萎的信仰吗？小鬼，你和这些老顽固将为不敬和亵渎付出代价。躲了是准备
垂死挣扎，也可知能为战争，当然是胜者为神，胜者为神。啊，是？你以为凭2句口号就能打败我们？我天狗战神，坐拥樱花3大宝物，只要宝物聚首，任何大夏野鬼都必想赢。哼，看来你还是没有理解刑天所问。真正的战士，为胜而战，而是为活而战，所以战亦不敢，心不减速。手中这个鬼，你站起来一次，我就打他1次。我承袭大夏剑术无数，你更不可为大夏之代替。这就是你全部的招式了。一个嘴，你连自己都护不住，就别白了这些大道理了。你中了我的剑，早上的还有如此战力。继承于大夏的人走，请你进法，免治水中将德高。天狗，你可是万人敬仰的战神，快起来杀了他！怎么可能？一个连头都没有的家伙，怎么配得到这股力量？你错了，我从未失去任何力量，我就像降我之人一般。即便不知手足何来，即便忘记了我的名讳，但心中信念国之大义尚存，因而以我手之剑，立刻赞着。给我住手！他不过是一缕失败者的残魂，一定是使了什么下作的手段。那不是残魂，是脊梁，是大夏人不屈的脊梁。狗屁的脊梁，还不是被西周踩在脚下？你有资格说这话吗？跪拜在樱花脚下的傀儡，你！废物！你还嘴硬什么？年轻人，你现在停手，我们取消诡异对战，一切都好商量。哼，墙头草，海州居然被你这种败类掌控，真是国之不幸。刑天，让他们付出代价。放过我，你我都是败者。应该互相体谅才对。你有头无心，以内不流汗，不知为何而战。你会和我相提并论，也知道不是铁取而来。你这种东西，连诡异都称不上。大夏的手段真是强硬，我宣布本场擂台大夏胜。陈硕，我真好奇。你的选择为何总是如此幸运？陈硕，他就是那个击败强敌、夺回国运的陈硕。混蛋！这么重要情报你都没有掌握，这下全都被你害死了。这么说，樱花国灭亡的传说是真的，所以天狗才会输。你错了，天狗会输是时势所然，而我之所以幸运，是因为我谨遵刑天战神的信念。战魂不灭，神魂终究成精不灭，那么他们就归你处置。你想怎么收拾他们呢？孙将军，刚才的一切您都看到了吧？你做得很好。对于叛徒，我只有一个要求：严惩不贷。不，孙将军，你不能杀我，我也是大夏人。我们也是为了谋求大夏的发展，武艺和天狗不过是一种战略呀。好，我可以给你一个机会，但你要回答我一个问题。你说，如果我们同意把战神祠，甚至是刑天都一并让给海州，你还会招来天狗发动叛乱吗？那当然不会啊。不，我是说，那就为你的罪行付出代价吧。等等，我有约翰的号令，根据联合会议规定，你们无权杀我。这辈子我还第一次听说有人用这种东西当免死金牌。吴统领，你是说约翰会救我们对吧？没错，等他们听到约翰的话，想后悔也晚了。废物！当你连这个都拿出来的时候，你已经没有价值了。等等，我还有话。我是不会让你伤害他们的。按照规定，他们将成为这片土地的奴仆，对你知无不言。约翰在哪儿？这些诡异科技是怎么回事？我只知道，约翰侵占了雪国，在对诡异之力进行秘密试验。雪国沦陷，可为何艾德里安上次还能参加救援？年轻人，这只天狗不过是提取意志的产物，这或许也正是你想知道的。诡异擂台绝不容许人类干预，若是有缘，我们会再相见的。
叶巨人，祝你带着战神之志，带领大夏重回巅峰。恭送战神！大夏子民永世不忘。各位，出行前务必打开全球直播，让那些心术不正之人知道，犯我大夏者，虽远必诛！犯我大夏者，虽远必诛！欢迎英雄陈硕凯旋归来。陈硕，你有没有受伤？那些民众怎么样了？我没事，他们也全都安顿好了。陈硕，你向全球宣布海州对战结果的时候，帅爆了。为了大夏的气势，不惜赌上性命，不愧是大夏英雄。换作是谁，在面对这种情况的时候，都会这么做的。对了，训练情况怎么样？放心吧，作战队已经整装待发了。孙将军，在你执行任务期间，我们破解了从沙漠带回来的雕像，他们也是一对半生诡异。是，巧合的是，我们两个人的血脉与之高度契合，经过召唤，我们的本命诡异得到升级，雕像也露出真形。只要我们两人齐心聚集念力，就能召唤传说中的黑白无常。不仅如此，雨柔也成功唤醒另一座雕像，并且确定了血脉融合。也就是说，雨柔有2个本命诡异。孙将军，我已扫除障碍，抵达雪国外围，正在等待会合。陈硕，孙将军检测到雪国有约翰的行动轨迹，加上你在海州得到的情报，这很可能就是约翰的老巢。那么我们该出发了。祝你们好运，大夏作战队员，还有李首长，在外面等你们。敬礼！誓死拼搏，凯旋而归！这不就是我们陷入擂台幻境的地方吗？原来这个地方的原型是雪国小镇。陈硕，马上返航。陈硕，我和残存的作战队员在小镇遭遇袭击，请求增援。陈硕，我感觉不太对劲。没错，从拉赫基入侵到海州叛乱，明明完全是随机事件，但老英国却似乎总能先我们一步行动。你是说这次雪国其实并非沦陷，而是老英国的阴谋？但那些百姓总归无辜，让其他队员先去救人，而且老英国这个余孽必须清算。根据其他队员的调查，雪国百姓的确遭遇了袭击，但高层并没有受害。艾德里安肯定在说谎，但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把研究所找出来，否则所有人恐怕都有性命之危。Hey, Cadray, no! 好久不见，感谢你们的救援。果然是你，终于肯现身了。你们快跑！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艾德里安，你在擂台之外挑起战争，就不怕雪国被诡异之力灭绝吗？谁说这里是擂台之外？谁有规定，开启擂台需要得到你们的同意？只有我才是你们性命的裁判。这
这里是冥界。又见面了。又是你！既然你出现了，说明敌人就在附近。各位，准备好召唤。等等，我劝你们谨慎。据我对擂台的感知，每个场景只能召唤一次本命诡异。如果你们用完机会，后续面对诡异的攻击就只能肉搏了。这，你会这么好心提醒我们？约翰的事业已经严重威胁到诡异擂台的规则，甚至影响了我的力量。既然目的相同，我愿意给你们带路。不过，后面那句就免了。如果不用见到你，我们自然会有好运。那准备好迎战吧。让我们来吧。不，我还有2次机会，让我先来吧。红白交缠，万魂同悲。这火焰难道是？他们怎么可能会复活？他们应该是被约翰控制了。这里有水，或许还有破解的办法。忘川水在监视其他。我要把你们烧成灰烬！一碗洗前尘，3口断轮回。他慢下来了。孟婆的遗忘之水能够暂时影响诡异的行动。陈叔，这里交给我，带他们往前走。同时操控2个本命诡异作战所消耗的可是生命，你还真是伟大。雨柔，我来帮你。不行，如果在这里把黑白无常拆散，万一后面再有不测，我们就走不到最后了。走啊！不要忘了我们的使命。陈叔，我们一定要救雨柔回去。没想到穿过洞穴就到了冥界宫殿，看来不止那个女孩，还有其他人在帮你。陈叔同志，1队通过幽里，求回1人。3队通过山谷，请继续完成任务。陈叔收到，保证完成任务。话别说太早，我还等着拿你的头颅回去邀功呢。樱花国还真是阴魂不散，但你的天狗都没了，还想拿什么跟我们打？我现在可是约翰大人的头号使徒，我所能操纵的可不只有天狗。这不是白巫国的镇国诡异吗？是掠夺百折诡异。那么眼
前的情况，你们应该能猜到。你们不是他的对手，让我来吧。不，你是我们大夏最后一张底牌。没错，这里可不是你的战场。可是，你们可能会死。我们接到的命令是完成任务。再说了，雨柔还在等你救她。业主引路，魂幡招归。敬拜黑白无常之神，恭请一步护我法坛。东方的勾魂使者，在冥河，你们也只能是我的食物。真是好大的力气，一只看门狗还想反咬一口。3个头，3条命，正好在布上记3笔。勾魂锁。破魂扇。区区锁链也想看出本子？啊！勾魂锁居然被挣断了！不，你仔细看。阴阳交界，生死两隔，黑白无常阵开。阵中阳寿已尽者，魂魄自会离体。破魂符，散魂魄。哇，太好了！3头犬被压制住了。你们以为3头犬就这点实力吗？过去的痛苦，未来的恐惧，都是我的力量源泉。不好，他在破阵。3手轮转，地狱降临。稳住阵势。再打下去，你们只会一块儿死。可惜今天你们连投降的资格都没有。快，你们把血脉之力转移给我，让我来。不行，这样会耗尽你的寿命。在打败路西法之前，你不能有任何闪失啊！神硕，别犹豫了，门就在那里，铁片交给我们。你就是得到大帝认可的年轻人吧？让你倒在这儿，我们进了冥府，怎么跟大帝交代？老七，还记得我们的誓言吗？狗屁！勾遍天下恶鬼，不就是本职工作吗？
就让这畜生见识一下，什么叫阴阳同命，生死与共。阳使者多高如此，还可救我的善良吗？奈何桥头生死定，勾魂使者显神威。想看中吗？走吧！你们这群疯子，居然用自己的血喂诡异！哼，这不就是樱花国给我们上的一课吗？只不过我们是死得其所。师兄，还记得我们出发前的誓言吗？不辱其命，誓报国恨。剩下的就交给你了。还不走？难道想看他们白白送死吗？你给我闭嘴！别回头！可惜没有观众。要是今天这场实时对决问世的话，人间一定会发生许多有趣的事情。不必可惜。我会把他的死相刻在石碑上，送给大夏。如果你今天没能杀掉我，我一定要你永坠无间地狱！你拿什么杀我？听说你们所谓的大帝从不现身，难道你想凭什么阿猫阿狗来跟我打吗？你今天就让你看看何为冥界威严，以自由之罪孽勾起永夜之门，恭请路西法降世！没想到才过了多久，大家就已经忘记了恐惧的滋味吗？幽冥主宰，风都至尊！黄泉引路，魂魄定夺，晚辈恭请丰都大帝。自称为堕天使长，哼，不过是本座眼中的一缕邪念残魂。东方的死神，你的权力不过是在那狭小的一域，而我统治整个地狱。来，业火分灵不过是妄执之产。这就是所谓的生死簿，不过是过家家的把戏。堕天之日起，你的名字早已刻在布上。比起我杀过的那些孤魂野鬼，你还算有点实力。不过一切到此结束了。黄泉之水，阻挡罪孽，你的堕落由此而生。罪孽，我
东方领主，不过如此，我在你身上看到了无尽的罪业，这贪欲便是你的枷锁。以贪欲为饮，可笑。无需挣扎，你很快就会成为我的养分。你们的大帝还有你，乖乖陨落于此吧！你可知贪婪的尽头是什么？当然是力量和永恒。不，是你的死期。贪欲萌心，自取灭亡，这就是你的七宗罪。你算什么东西？也敢评判我的罪业？见众年的审判吧！凡有行者，皆可判死。大夏的确很强，但在我面前下手也是良心，也就是怎么可能？你的罪业今天在此抵消。不，为什么牲口不能联合？今天必须有人付出代价。人都服输，你身为诡异，却勾结人类颠覆擂台规则，死得其所，已经是我最大的宽容。骷髅死神，宣布结果吧。我宣布，本场战争到此结束。后生，你没有辜负我的期待，我也完成了我的使命。大夏的未来就拜托你了。晚辈，恭送大帝。虚荣、红羽、张哲，大夏四民，我没有辜负你们。陈硕，待会儿召唤诡异，你可得小心些。什么？